21支裝陣。整個比賽時間係7到10分鐘啊！现在他们比赛呢，锣鼓运动员呢有6位用尽了，狮头狮尾加起来总共是8位运动员，是吧？所以呢，我们要了解，按照竞赛的规则呢，我们允许8到6个运动员上場。好，我哋睇到呢頭獅子準備做一個難度，咁呢個樁柱咧高度有1.8米，如果能夠超過正常1.5米以上咧，亦都係一個難度。好，連續推進。一氣呵成，成事掛咗。好，俾啲掌聲過嚟。嗱，咁我哋睇到呢頭獅子啊，要跨越千山萬水。紅獅登峰咧係一個過程，咁我哋睇到嚇獅子上咗裝剛才有啲觀眾咧會睇到連續飛躍，咁獅子咧喺裝上有好多形神狀態，咁所以點解我哋有5位嘅裁判員嚟觀察每一個舉手、每一個頭足都係有一種形神，獅子代表一種內涵一個就裝望前後左右。我哋獅子嘅落力嘅演出啦，俾我哋觀眾帶嚟好精彩感受。剛才我們看到了醒獅的飛躍，現在也要觀看獅子的形神動態。我們呢要觀察醒獅呢有幾個形神動態。第一個起落哀樂動靜驚疑特別是翻山越嶺的時候呢，那種驚疑把這個形神是非常細膩要展示的。
現在呢，它形式就是一種炭啊，我哋有種叫做尋歡炭啊，尋一條路啊，好高興嘅歡樂。咁點樣去探呢？咁佢哋用一個前後腿啊，如果呢即係探獅子要用一個前腿去探呢，這個路怎麼去探啊？所以叫摩挲啊，往前去探。好了，这个雄狮呢，悬崖里面的，哎，在什么地方呢？哦，原来在这个峭壁里面呢，有他要找到的仙草靈芝啊！咁我哋睇到個獅子喺懸崖裏面